Hello， 欢迎来到 YouTube 圈的，我是小伟。今天是4月10号，我们第四弹发售日子。这一次的卡图分别是长这样子的，我们的超梦梦幻，就是我们那时候国际版 SM 11的主角，然后以及我们的三神 SM 12的主角。对，那这次卡图的设计分别是这样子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超梦非常漂亮，无话可说。那三神这个背景，这个绿色是怎么一回事？看起来就有点像一包乖乖啊。超梦梦幻真的蛮帅的，三神，哎呀，可惜呀、啊。三神的背景，我觉得可以再花一点心思设计一下。然后他刚刚在超商买了个15包，然后以及玉组，那我们就来开箱吧 ，Go！ 我们就来开箱这15包吧。在这之前呢，要先介绍一下，这一次有一张没有出的卡 CH 啊，是我觉得很漂亮的，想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就是这一张皮皮跟莉莉爱的 CH 啊，这张当初的话呢是算在特点里面的，它也是一张泡沫卡。他就是在神奇宝贝中心，对，就是在中心的商店里面订购卡盒的人呢，才会有机会获得这一张的 promo 卡。为什么是有机会？因为它是限量的。对，前面的人领完，你可能后面的人就领不到。这张中文版没有出，真是蛮可惜的。好，今天就放在这边陪我们开箱。对，我们就先开玉组吧。那这是玉组，我只买了一组，因为我觉得没有什么太重要的东西在里面。对，所以就佛系抽啦，来吧，玉组。抽看这次玉组的里面的料袋是怎样就好了。骆驼膜是什么的？超细的会是哪一张呢？莉莉亚的权利哦，会不会是那个日月神的那张 TT 吧？看起来就是，哎，赞哦！做加雷欧跟露黛亚啦，还可以吧？它230的攻击力也是蛮高的，它能量需求有点多，那就搭我们的鱿鱼走。对哦，还有一张这个菲欧娜。这张菲欧娜还不错，之后的赛制可能会用到。对，若是宝可梦在备案区可以使用一次，像对手的后台与备战的宝可梦，对，后台与备战交换，然后将这张卡片身上的所有附加的卡片全部丢到弃牌堆，然后自己回到牌堆里面，就等于做一个，因为那时候国际版已经没有古之马，所以就只用这一张代替。对，但那时候。这张不好出的原因是因为那时候国际版只有到贵重球而已，到贵重球的话没办法，只能抓 G 叉，没办法抓这个。如果贵重球，我们等下开到可以来讲一下。好，鸭宝宝、毛头小鹰，还有勇士鹰哎，感觉现在玉组是不是攻击力又比较高了？哦，还有盖欧卡，这个盖欧卡也是贴能量用的。宝可梦通信，哈乌高级球，哎、欸，料好像都差不多哈，好像没有什么比较哦，溜冰手。那这次一样有 3.0， 对， 3.0 莉莉爱也有哎、欸，古之马，还有古之马，裁判，哦有名医，好名医介绍一下这张非常重要的卡。当上一个回合有自己的宝可梦气绝的时候呢，可以从自己的牌库抽出一张宝可梦，一张训练家，一张基本能量。对，小人牌是不是很强？你看这回合我们可以开名医，下回合还可以确保自己有训练家卡可以用。然后小人牌抓出来的，可能能量需求只要有一的，马上贴就可以攻击，前面测度就可以攻击，非常的好，名医对不对？不错不错不错，名医还不错。那我们接着照顺序来吧，我们就先来开我们十一好了。对，这是我们的 set A 啦。对，我们这是 A 是超猛的，来第一包。哎，好像有东西哦，亮亮的。你厉害的意图哦。哎。第一张就好东西耶，那还有什么？没了。莉莉爱的意图，哇，可爱！哎、欸，果然莉莉爱就是吸引莉莉爱过来，有没有？好，可以哦，可以哦，可以哦。再来第二包，什么东西？没有。哎、欸，风妖精皮皮玩偶，这个邪恶的东西。来，皮皮玩偶。这张卡下到场地的时候呢，可以视为一张 HP 30的宝可梦，然后就等于占一个位置上去挨打的，然后被打完之后不会拿奖励卡。对，那如果他没有被打死的话呢，可以在回合的时候发动一次，把这张卡片放在底下，然后再推下一张上，再继续打。哇，皮皮玩偶，恶心。那时候国际版的时候，因为已经。没有古之马可以抓后台出来，所以皮皮玩偶的话会变成一个非常麻烦的存在。对，你那时候只能靠双枪，双枪顶多四把，丢两张抓一只后台，也顶多抓两只而已。那时候胜率就是这样玩。基本斗，黑夜魔灵闪卡，不错不错哦。我们马上就来了一个皮皮玩偶跟莉莉爱，有没有？都是皮皮跟莉莉爱，这
是一个什么什么啊、欸？观光客的意图，哎、欸，赞哦赞哦，观光客，观光客，有人觉得很香，对不对？观光客意图、欸，哎，哇，这样已经两包意图已经出来了。呀，这那这次还有重点就是 CHR， 对我们刚刚有介绍，就是一个宝可梦跟一个人物搭配的这样一个 CHR， 赞。双蛋瓦斯，好，没东西，对。赫拉克罗斯，马纽拉冰系啊，马纽拉这次有一只 G 叉非常强，对，可以任意移动场上的二能量。哇哦，班吉拉给班吉拉打 G 叉，石居蟹，七鲁利安一束，哦有一束哎。这张卡好用的地方就是它可以决定自己的硬币要正面或反面，但是要开一次人物卡，对，有点浪费，直接靠塞一波了啊，对不对？嗯、哦，我们第一张 CHR 出来了，马牛啦，这就是马，这就是这一次的 CHR， 可以看一下这边有写一个 CHR。这次的图案呢，就是一只宝可梦，然后搭配一个人物的。对，那 CHR 之前呢，最早出现是在日文版的 SM11B， 那那时候也有买一盒来开箱，可以点右上角资讯卡来看一下。对，好，马努拉，这个 CHR 的卡图很漂亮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后来没有再出，我以为会再出一些这样子的图，没想到下一单就没有，就消失了，就只有出现在日版的 SM11B 而已。好像有边哦。三朵、哦，再来一张啊！索尔加雷欧，索尔加雷欧跟露娜雅拉的 TT， 好，有莉莉爱，哎、欸，专吸莉莉爱，哎，不会吧？然后再来个莉莉爱的全力全土啊，对不对？像我后面有一张，我看到，三四哦，尤克西跟那个睡觉的森林，对，这张很烦，就是如果你睡觉的话。睡眠的话，判定要值两次的硬币。如果其中一次是反面的话，你就没有办法醒来，是不是很闹？是不是很闹？虫宝宝啊，祈祷师。好，我们剩下最后的四包了。哎、欸，我闪抽运气也太烂了。怎样？好料是都在剩下的那一些盒里面，是不是？太可怕了。木棉球蛋蛋啊，头巾混混，真的没东西哎。果然连黑的人还是别抽超商啊。哦，猫老大橘茶，这张猫老大是阿罗拉的猫老大，对，它的特性其实还蛮强的啦，要玩也是可以玩啦，就是不会受到 tag team 救急异兽，然后或者是队友上有附加的特殊能量的招害以及效果影响，对，就是。附加伤害的，就是有贴特能量的超梦呢，头就痛咯，但他只打120，打人家要打三下、欸，是说现在还有头带啦，所以可能加个头带150，打两下刚好一直TT这样。来哦，有没有东西呢？小爆，霍米加跟瓦斯蛋的 CHR， 这张图也是蛮漂亮的。嗯，不错，我们这样开到两意图，两 CHR， 两巨茶，还可以吧？还行，可以。这一包，我们的十一咯，死巨蟹 ，Set A 最后一包有没有弄？没有，伊菲尔塔尔，莉莉爱的权利，莉莉爱的权利，对，然后全图长这样，那时候有抽到，开心，好，一样放着，再来，好，最后的我们的。这个 set B 我们的三神，对，看来抽不到超梦是不用玩超梦了，那就来个三神吧，对不对？可以吧？来个三神吧，来哦，我们 set B 的第一包，哦，HR 的沙漠蜻蜓，哇，尴尬，真的是尴尬，第一包就中 HR， 跟我们上次一样，可是都是开一些怪怪的 HR。它的特性呢，沙尘守护。这只宝可梦在战斗场上的话呢，自己受对方的宝可梦所有攻击的招式效果减30。好，那沙漠飓风的话，如果有竞技卡的，如果场上有竞技卡的话呢，加120。对，
120加120就240，再加个头大270，然后200如果有这个进化出来刚好三个豆人的话，打皮节超好打，480。那、啊、甚至不用有竞技卡，打皮节就是两倍，就是240。哇！但是有一点尴尬，斗系的天能太慢，对不对？再加个黑带也还要两回合啊，对不对？来不及啊！哥达鸭，属性空，托哥德马尔。来跟着我念一次，托哥德马尔，是不是很难念？当初他的名字我一直记不起来。雪童子，可以。三鸟，对，我们的火焰鸟、闪电鸟、极冻鸟的 GS 这张血量300滴，是不是够过分了？是不是过分了？但是呢，你要使用它的话，真的不简单啊，因为它的能量是火、水、电、五，要四颗能量，然后打210，一颗五，然后有加上火、水、电各一颗的话呢，可以对对手三只各受到110点的伤害，就是一个超大的扑伤，110点可以扑了三只鱿鱼啊，对不对？但是它的能量需求都比较难啊，对啊，之前有人贴什么哦，绿毛八大虎，对不对？配八大虎，就是有一个充能八大虎，然后跟一个那个什么。大小姐，哎、欸，不是大小，四姐妹，对，四姐妹，打四姐妹也是可以玩的。这个呢，当初有开 SM11.5 的肥盒，对，那当初我送一张那个彩色琉璃的那个意图，就是这次的意图的三鸟，哦，真的，我觉得非常好看，真的好看。好，来，霓虹鱼，第一步，哦，来了 ，CHR，N 的觉悟。好，这张 CHR 龙头地鼠，嗯，跟我们的橘老大，对，他叫橘老大。好，换下一个 N 的觉悟，自己的牌库上面，哎、欸，从自己的牌库丢了张牌到弃牌堆，然后将所有基本能量呢贴在一张龙系的宝可梦身上，搭配我们黑白龙用的。黑白龙的话，它的狙杀如果开过 N 的话，有特殊的额外效果。嗯，银半战兽，我觉得这只抽的 N 还算可以吧。施主小鸟库拉多，这库拉多也是天能的，对，填豆能的，一个五，然后就可以填，可是它是从手上，从手上又有一点尴尬一点，豆能要怎么出啊？是一回事哎、欸。哎呦，有闪卡，闪卡是什么？暗黑球雷姆，好吧，好像也没几包了，只有这样，有点太少了哦，不行哦，再来哦，再来一点哦。让我抽个字皮吧。哦，来，香的。洛丁鱼跟水莲的 CHR， 可爱吧？水莲。哇，那这次 CHR 抽到的几乎都是我那时候国际版没有开到的。小霞的请求，很可爱，抓三张的资源卡，然后这是搭配我们的那个可达鸭跟呆呆兽 TT 用的，对，它是。看你丢到弃牌堆里面的 trainer 卡的张数的伤害，对，乘多少，丢多少乘多少。来了，各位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 G 叉的？诶，不对啊，这个对吗？哦，完了，这个龙，看来就是我们的黑白龙，一二三，黑白龙，嘿，哦，三神哦，诶。不是吧，三神意图哎、欸，三神意图哎、欸，这超好的哎、欸，哇，看来势必是要打三神，可以，来各位，容我郑重介绍一下这张卡，三神阿尔宙斯蒂亚卢卡帕路奇亚的 TT， 而且这张是意图版，石雕像版的，对，好。它的招式呢，一水一电，一水一钢一五打150，然后可以充能到后面，就类似有点变相我们的皮姐，但皮姐是三个都是一样的基本能量，那这个比较麻烦一点，要水钢五。然后重点是它的狙杀真的太强，一个钢就可以发动了。在这场对战结束之后呢，这场对战结束之前呢，所有伤害都可以加30滴，哇，是不是很猛？全程哦加30，更猛的是。如果再有多一张水能量的话呢，多打对手一张
都可以多拿一张奖励卡。等于说你打什么，好，遇到小人牌了，打到闪电鸟，好，很好。一闪电鸟打完一张奖励卡而已嘛，它巨差开完一缸一水开完，打闪电鸟得拿两张奖励卡。等于说小人牌非常再来的环境非常不和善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就它，对你小人牌只要被拿三张就没了，被拿三张接下起结束，对不对？哦，是不是很猛？三神，而且还是异图哎，超开心的啦，欧起来嘞，这个起呗。最后的没有好东西，我也可以了，直接喷牌。水莲的钓竿可以，水莲钓竿可以。哇，直接来个三神异图哎，这有点扯啊。好，这是 G 叉补冠。自己的 G 叉回五十第一节，妙花或者是那个妙花或者是沙奈 TT， 对，给人家鲁小小用的，很烦，超烦。它还有边呢，这种哦，长耳兔，长耳兔跟胖丁 GX， 这张很好。跟你讲，我怎么皮杰下一弹会非常，不友善的原因也是因为有他，对他三颗能量就可以打对手场上的 G 叉 E 叉的总数乘上60，而且是60加哦，保底就是打60，三颗能量打60。然后像我皮姐的话，通常一定会皮姐如果已经在场上了，势必可能也会有东东鼠 G 叉要绿牌用，那有可能会有电猫来进行一个换位，也有可能会有雷球。我们场上只要有三张的G 叉，我们皮姐在前面240就是直接被他三颗能量打，尴尬，就是因为他可不让人又害又恨。谁一步？好，帝王拿波，帅，帝王拿波。这一包应该没边了吧？迷之化石，一二三，好，化石一。可以，我就有的是非常凑的非常好，好整理一下，然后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吧。好，各位，我们超商的各15包闪抽的结果是这样子的，还可以，我觉得真的非常好。这一次呢，我觉得我抽的还不错，真的非常好，真的是非常好。就其实这张三神，对，而且还是异图的哦。这张的话可以强到我们现在剑盾的，对，到现在剑盾环境还是非常的强，因为它的 G 叉真的太强了。对，然后再搭配我们的昌响。对，如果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先去网络上看一下影片，已经很多人有拍的，就是昌响搭配三神的，对，一些国际版的。好，那我们 CHR 总共抽出了四张，然后两张的异图，这张也是异图，然后长耳兔，然后上面这两个就是歪掉的东西，不用讲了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所有加里奥跟露娜雅拉的 TT。哎，话说我鱿鱼钓好像有留着哦，可以玩哦。说不定好，那这是我们传说交锋 set AB 各15包超商的开箱啊。对，我觉得真的开得非常的好。那之后呢，还会有我们的各 EAEB 的开盒。对，如果想要期待我开更好的东西的话呢，那不要忘记按下你的订阅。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也记得点个喜欢。如果想观看更多 PCG 影片的话，也不要忘记订阅我。那我们下回再见，拜拜。